四个戴墨镜，好像一个团体。哎、欸，还有戴帽子啊，戴长帽。还是今天的按摩之旅，其实帮人家按摩。造型真的是不错的。没有，我们是按摩师。我们其实按摩师，我们出班按摩。对，我们去牛墟摆摊，十分钟200这样。还是我们大家来讲一个冷笑话。我不会讲笑话。那就你自己讲。不要真的。这样你会比较有精神。我想一下有什么冷笑话，我想一下。有一只鸡。他就坐在海边吹风啊，就一个人就想说，为什么一只鸡一直坐在海边？那天风很大，他一直吹一直吹，后来他就走过去问说，哎、欸，啊你怎么在这边吹风啊？然后说，哎、欸，因为我是吹风机。有人有错。哇，有中哎、欸，很冷啊！哇，现场你很捧场哎、欸，你。你笑点好低。真的很好笑啊、喔！哇，好捧场哦、喔！到现在还在笑哦、喔。对，墨镜很强。哎呦，都快哭了！他真的笑点好低，很好，他很好点。哇、喔，真的啊！不是你想的画面，是不是很有画面？啊，刚好我们昨天又去海边。那我们四个把那画面，一人画一幅，把那吹风机把它画出来，有感觉，有感觉。那我们再去买四个灯笼啊！不要，不要画灯笼。而且每个人的吹风机会不太一样。我们把那个笑话的吹风机画出来啊！然后我们车外面就挂四个灯笼。我笑超热的，我风再强一点，笑到流汗呐！看到吹风机，我一个人。有灯笼，我有笑到假睫毛掉了啦！你也是，我笑疯了，都是你，是你吹风机。那个是吹，那个压，看一下它怎么动。它要靠风，要风，有那个意思，有那个。没细节，讲紧点，因为鸡难找，鸡难找啊。细节我看效果。哎呀，哎呀，250，250。哦，是是是是是。好 ，OK OK OK。哎，好，谢谢，谢谢谢谢。我们还有，还是要现在吗？现在啦，不然。好，现在。找很久，找不到那个。找不到鸡，所以我们找了。但是我有鸭。会飞啊。对。吹风鸭。如果你有骑摩托车。啊，我们就一人带带一只。骑摩托车的时候，啊，它要震动会亮的，啊，会亮，你看，还有声音，哎、欸，对，这趟旅程，我们先挑颜色，你们挑颜色，而且有墨镜，哎、欸，对，还有墨镜，没有看到，对，我们今天每个人都有戴，对啊，哎、啊，这个礼物好用心哦，就每一个都有他的意思，我们没有乱买，没有乱买，没有乱买，哎，这好用心哦。我们去牛墟摆摊，十分钟200这样。我是花甲之年正青春，我是少年正得意。走，跟着我们去旅行，按上订阅，加上小铃铛，行程超乎你的想象哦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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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